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老许说3D，我在 TCT 现场给您带来报道。这里呢是我们展示出来的我们牛魔王 Peak 3D 打印机。在现场呢，我们展示了我们牛魔王 Peak 打印机打印出来的样件。这是一段锁骨高结晶打印的。当然，我们在这里重点也会介绍我们牛魔王 Peak 打印机跟别的打印机有什么不同。我们这台打印机，它的打印头最高温度可以达到500度。另外，它很重要的一点是，它的打印腔体最高温度可以达到300度。300度的打印腔体呢，可以直接打印高结晶的 Peak， 就像这根锁骨一样，高结晶的 Peak 呢是米黄色的。当然，我们在市面上现在看到比较多的打印 Peak 的打印机呢，他们打印的腔体温度呢都达不到150度。这样子的话，就让他们打印出来的零件呢，往往是呈现这种金黄色或者咖啡色的。那这是一种低结晶，也就是无定型的 Peak。那么这种打印出来的零件，它的耐温呢最高只能到150度。如果超过150度，那么它就会发生结晶，同时呢也会带来变形。那么我们可以这张展示了这一个样件，原来打印出来的样件呢应该是成这个样子。我们放在一起比较，可以看到，经过150度高温之后，那么这个零件呢发生了变形，在 XY 方向呢，它会有尺寸呢会比原来呢要缩小，同时呢在 Z 轴方向，我们看一下高度方向呢它会拉长，在它的底部我们会发现呢它的底部又有变形，有弯曲变形，所以 Peak 打印机如果是在低结晶状态下打印出来之后，经过退火处理之后，它会带来一定的变形。但是我们的牛魔王 Peak 打印机，由于它腔体温度可以达到300度，所以它在打印的时候呢，就直接形成了一个高结晶的打印。也就是说，它不需要再经过退火处理了，直接打印出来高结晶的。这个是我们这个打印机最大的一个优势，也是您在现场里面能看到跟别人有很大的不同。在现场呢，我们也展出了很多 Peak 打印的样件，像 Peak 打印的胫骨平台、Peak 打印的股骨科、Peak 打印的锁骨，以及 Peak 打印的颅骨补片。Peak 打印的出风口，还有很多 Peak 打印的多孔结构。Peak 打印的镂刻面整形的填充体。这个是 Peak 打印的椎间融合器。Peak 打印的牙齿。这个也是椎间融合器。这个是多孔结构的椎间融合器。Peak 打印的齿轮。还有 Peak 打印的指骨。